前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十号上午到前高雄市议长许坤昱的灵堂致意，被问到罢韩结果，朱立伦强调国民党一定要改革。可能最重要的还是要看到国民党能够尽快的定出我们改革的方向，尽快的撕掉我们所谓亲中卖台的这样子一个恶意的标签。当然还有很重要，就是能够拉近我们跟所有年轻人跟社会的距离。6月6号，高雄市长韩国瑜被罢免那一天，国民党主席蒋启程第一时间南下作证。不过当天新闻稿却出现两个版本，提供给外媒的英文版本中，直接提到国民党反对共产主义，试图改革和中共划清界限；但在中文版本中却只字未提，只聚焦对高雄市民的喊话。一方面尊重，一方面我们也必须要谦卑的来反省，认真的思考。我们势必要有更长远的一个规划，而且要有更灵活的想法跟策略。不过网友反应似乎不领情，只说是演给老外看的，白蓝一家亲，国安 AB 稿，罢韩 AB 稿，英文也没多有胆量，因为是反对共产主义，而不是反对中国政府共产党。另外，外界也关注朱正英原本才刚抛出有意投入高雄市长补选的消息，韩国瑜九号却po文不提诉讼，等于宣告朱立伦来不及迁户籍，失去参选资格。我的初衷很简单，在国民党碰到最困难的时候，我们大家都要能够义无反顾啊，那全党大家一起承担，朱立伦也不例外。那但是我们也尊重韩市长。至于未来的市长补选，朱立伦强调国民党绝对不会怯战，也不会畏战，并提出三大改革方向，试图挽回民心，让九月港都再上演蓝绿对决。新唐人亚太电视李金菊、张如，台湾高雄台北报道。